假如小说里的霸总是山东人，总裁竟然睡着了，这还是第一次见总裁这么累。吃什么呢？我这个青岛啤酒和嘎了呢。已经准备好了，总裁。但是老爷刚刚来电话，让您下午回祖宅一趟。好，俺爹打电话让我回去吃饭了。快，备车，备车呀！总裁，需要我调查那位小姐。你眼装裤子里边了，你看不见那是个40岁大妈吗？这调查个吹呢！路窄路途，霸总宋永威眉头微皱，不知道在想些什么。突然，总裁，你没事吧？怎么开车的？总裁放心，我来处理。新来的吧？丫知道这位爷谁吗？啊！竟然犯这样低级的错误，你被开了。啊？你说什么？